十岁老翁搭电梯下楼，经过五楼时门开了，但他疑似以为没人，迅速按了关门键，没想到害得一名男子当场被夹到。男子虽然没受伤，但他火了，不但猛推老翁，还扯掉老翁的眼镜和口罩，出了电梯也没罢手，把老翁逼到墙边。有民众出来当和事佬，但男子依旧气头上。这时电梯门一开，突然冲出多人，对着男子一阵暴打，把男子打趴在地。那就是一直甲讲拍死，一直甲话拍死。事发在台中西屯一处大楼，打人的疑似是老翁的朋友，见到老翁被欺负，因此替他出气。而被打的男子则对警方说，是老翁为难他。哎，老胡要为难我吗？为难你怎样？你问伊哦，那你有没有动手打人家、啊？无。虽然事后双方都步步提出刑事告诉，能严加查明，移送法办。没想到搭个电梯，因为不满被门夹到，最后竟演变成斗殴案件。记者陈国仁、王时涵台中报道。旺旺水神，还有我们现在看到这一台一直在喷烟的，这个叫做旺旺水神雾化器，哪里买呢？可以到快点购的平台来购买。好，同时呢，现在中天的观众有好康哦，你上快点购买雾化器会送水神，也推荐大家输入我的推荐代码 CTI 588，可以有相关的折扣优惠。